Hello，大家好，我是马克，欢迎回到马克时空。沈飞研制的 FC-31 胡鹰战斗机最近一下火了，中国媒体和一些军迷猜测，这款战机有可能在经过改造后成为中国下一代航母的舰载机，扩大中国海军的战斗力。2021年6月初，网上流传了一张照片，照片中一架疑似最新版本的 FC-31出现在了湖北武汉的水泥航母上，在旁边还停放着直-18直升机、两架歼-15战机模型，还有样子酷似12鹰眼的预警机模型。歼-15是中国唯一一款现役舰载战斗机。这个在武汉洪山区黄家湖旁边的水泥航母始建于2008年，是中国海军舰载机部队的一处训练设施。舰载机在真正航母起降前，要先在这个1:1的航母甲板模型上测试运作流程和兼容性，可说是飞机或直升机上舰前的硬指标。所以不少军迷认为 FC-31 出现于此，相信成为舰载机已是十之八九的事了。自从2014年11月在珠海航展亮相以来， FC-31 的传闻已经够多了，但都是只闻楼梯声。有消息说它将与歼-20构成五代机的高低配，有传闻称它会主打出口，是外贸机，现在又猜测它会成为舰载机。那么到底 FC-31 会怎么样呢？今天我就来聊聊这款战机。 FC-31 的长度是 17.3 米，翼展 11.5 米，正常起飞重量 17.5 吨，最大起飞重量是28吨，采用常规气动布局，配备了 DSI 进气道、梯形主翼、倾斜双垂尾和内置弹仓，具备典型隐身战机的特征。有消息称，中国空军从1990年代中期开始考虑第五代战机时，除了歼-20， FC-31 也参与了竞争。 FC-31 进展比较慢，首飞时间比歼-20晚了2年，最后空军选择了成飞的歼-20，但沈飞不放弃，自费继续 FC-31 的研发工作。因为中国发动机开发了之后，FC-31 最初采用了俄国的 RD-93 发动机做动力。 RD-93 是 RD-33 的发展型号， RD-33 是米格29的发动机， RD-93 是俄罗斯专为 JF-17 雷霆尔开发的， JF-17 是中国与巴基斯坦合作开发的轻型第三代战机，用来取代歼-7。 JF-17 雷霆是巴基斯坦的称呼，在中国被叫做 FC-1 枭龙战斗机。RD-93 的军事推力5吨，加力推力8.3吨。在正常起飞重量情况下， FC-31 不开加力推重比为 0.58， 开加力时推重比能够达到 0.95。 胡鹰2014年首次亮相珠海航展的时候，因为冒黑烟而被嘲笑，暴露出了中国战斗机一直面临的发动机瓶颈问题。而且由于两台 RD-31 发动机的推力有限，在飞行表演中FC-31 原型机表现不灵活，让人感觉机动能力并不出色。珠海航展亮相之后的6-7年时间里， FC-31 好像销声匿迹了，但在低调中进行了一连串的改造，包括更换中国自产发动机涡扇13和新型雷达，加大机身宽度，增大弹仓，机尾、尾翼、垂尾也全新设计了，强化气动性能和隐身效果等等，已经和最初的编号31001的 1.0 版本大不相同，可能是为了上航母而做的改进吧。胡鹰在初期设计时模仿了 F-35 的外形，但体型偏瘦，垂尾却像 F-21。 不过在改进之后， FC-31 的体型变胖了，垂尾也改变了形状，像 F-35 一样向后倾斜，整体变得更像 F-35 了。体型变胖之后，弹仓变大，再加上6个机翼外挂点，也可以像 F-35 野兽模式一样外挂武器，增加打击能力。呼鹰战机 2.0 版本虽然换装了推力更大的涡扇13，但因为放大了机体，增加了载弹量，推重比依然没有高到哪里，同样面临着发动机推力不足的问题。就算将来换上涡扇19，估计 F-31 也不可能获得超音速巡航能力。在航程方面，虽然沈飞自己宣称胡鹰有1250公里的作战半径，但很多中国的军事爱好者都认为这个数值太离谱。从机内燃油系数来推算， FC-31 应该不会比 F-35C 更好。陆地起降的 F-35A 机内燃油系数能达到 37%， 作为舰载机的 F-35C 因为上舰增重的原因，燃油系数降到了 35%。 FC-31 使用双发加上扩大的内置武器弹仓，机内燃油系数就不可能太高，而发动机油耗方面， FC-31 更处于劣势。雷达和航电方面，
FC31 有后发优势，在不断改进中应该至少可以与歼20类似。外部讯息的综合处理能力可能是中国军机的弱点，因此虽然 FC31 会装备有源相控阵雷达，但如何在不暴露自己电磁位置的情况下获得对方的军机和导弹的战场态势情报，这将是中国空军要解决的重要课题。在21世纪之后，中国陆续推出了几款预警机，先是平衡木的空警200，然后是利用1276改装的空警2000，然后是空警500。中国战机在今年绕台飞行时也采用了多机种的混合编队，包括预警机、电杆机、战斗机、轰炸机等，突出了电子战能力，表现中国正在尝试战斗机和预警机配合作战的能力，在不同的作战飞机之间建立信息共享，在预警机的指挥控制下各自发挥作用。这基本是模仿美军的作战方式，只是美军的作战飞机种类更多，电子作战和信息共享能力更强，作战经验更丰富。因为 FC31 还处于原型验证阶段，很多东西都还不能确定。中国军队没有其他国家那种透明的竞争招标机制， FC31 是否已经被海军内定还不清楚。 FC31 在空军竞争中落败，沈飞作为中国战斗机生产的老大，当然不会就此罢休，要想复活只能去找海军了。中国海军一直在为缺乏合适的航母舰载机困扰呢， FC31 来了，雪中送炭呢。现在美军的舰载机 F-35C 已经成军，目前随着卡尔文森号来到了印太地区部署，美国海军的两栖攻击舰也可以搭载 F-35B 垂直起降战机，日本和韩国也都获得了 F-35， 而且日本是美国之外拥有 F-35 最多的国家，甚至还有生产线。目前中国周边有多达上百架的 F-35 隐身战斗机，对此中国航母的舰载机完全处于劣势。中国海军舰载固定翼战斗机目前只有歼15一种，而且也是沈飞设计生产的，虽然性能不理想，太大又太重，但毕竟沈飞也算有舰载机的制造经验了，所以沈飞把 FC31 改成舰载机也算靠谱。 FC31 在珠海航展上进行了首次公开飞行表演后，中国官方媒体当时进行了大篇幅的报道，不但强调这款战机的性能，还宣传它的外贸竞争力。能否外销，从一定程度上也反映了这款军机的实力，而且外销之后可以让飞机制造厂商获得利润，分摊开发成本，更有开发新型战机的动力。不过中国军机的外销之路并不好走，与 F-35 畅销世界相比， FC31 还没有任何有实质意向的买家，而且中国以前的外销战机像歼7、歼82和歼10同样遭遇了国际市场的冷遇。 FC31 能否打开国际销路，除了自身的技术实力，还取决于中国目前盟友的经济实力。与 F-35 一样， FC31 的价格也不会便宜的，估计要上千万美元一架，而那些购买中国战斗机的主要国家就是巴基斯坦、缅甸、朝鲜等国，他们对价格非常敏感，像 FC31 这样贵的东西必须要能够卖给中东土豪啊、澳大利亚呀、韩国、日本和欧洲国家等这种愿意而且能够出大价钱的买家。中国目前没有那种关系，而且随着中国战狼外交的普遍化，与发达国家的关系日趋紧张，不论是获得技术还是销售军机都变得越来越不可能了。此外，中国军机出口的另一个阻力在于缺乏可靠的发动机，像巴基斯坦出口枭龙战机时，除了机型设计费尽周折，发动机最后还是采用了俄国的 RD-93， 而且巴基斯坦还希望从俄国直接进口，不想经过中国转手。十多年来，中国一直在开发和测试中等推力的涡扇发动机，军用低含道比涡扇发动机有涡扇9、10、13、15、19，高含道比的有涡扇18和20，但大推力和大推重比的发动机还无法生产。目前中国的发动机在推力、可靠性、寿命等方面与美国、俄罗斯和欧洲都有不小的差距，这制约了战机的发展进程。中国的多款战机都在用一款发动机，而且也进口了大量的俄国发动机。最后说一下为什么中国飞机总被人说是模仿的话题。大陆的军迷非常不喜欢别人说中国军机是模仿某某战机，包括 FC31 模仿 F35、歼20模仿米格1.44等等。目前世界上的战机种类并不多，但撞脸的实在不多。
美国、苏联、俄国、欧洲都自成体系，风格不同，对于军迷来说很好识别。例如美国一直没有用鸭式布局，虽然有的厂商和 NASA 也用鸭翼验证机做过各种测试，但最后还是放弃了这种布局，而是开创了大边条翼机身融合的新方式。就连印度和巴基斯坦在研发自己战斗机的时候，都不是照搬其他战机，而是有鲜明的本国特色。而中国军机的气动布局设计却看不出有什么特色和体系，像歼五、歼六、歼七完全是仿制苏联的米格飞机，强五是歼六的发展版，歼红七一看前半身是美洲豹，后半身是米格机，被称为自我研制的歼八，初期的外形也是典型的米格布局，是歼七的双发版，而歼八二的前半身与苏十五又很像。歼九尝试压翼加上三角翼布局，但没成功。歼十继承了歼九的研发成果，但很像以色列失事战斗机。歼十五则是参考了苏联舰载机苏三十三的原型机。我说这些不是要贬低中国的航空科研工作者，我知道这些并不是简单的照抄。中国从70年前就开始造军机了，起步阶段仿制无可厚非，但为什么到了现在还摆脱不了模仿的影子呢？就连像大型飞机如运二十、ARJ21、CR919，也都是请乌克兰或俄国的设计局来帮忙设计机翼的。研发新的气动布局需要大量的时间、人力和财力，时间跨度长，需要面临很多失败。而中国的体制是党指挥一切，不懂技术的党委书记决定项目的走向和最后拍板。设计师可以一辈子做设计师，而党委书记可不会一直做书记，几年就要换人了。成绩对于这些书记的升迁很重要，而且要在自己的有限任期内做出成绩，否则就是给别人做嫁衣裳了。政府、军队、央企、国企、研究所、大学都是这样。这些党务领导对于时间长、费力不讨好的创新并不感兴趣，他们想要的就是尽快出成绩。参考其他成熟飞机的气动布局比较保险，不容易失败，这就是中国大陆现在常说的弯道超车吧。表面上这是快了，但对科研工作者来说，这种做法严重压制了他们的创新积极性。最后大家都习惯了大体上模仿、细节改进这种方式，反正大家都省事儿。因为模仿抄袭在大陆已经太普遍了，人们已经习以为常了。如果在其他国家，这种模仿抄袭的事情在公司内部都无法过关，会被认为是设计师和公司的耻辱。除此之外，中国这几家飞机制造厂各占山头，几乎没有什么竞争，怎么会有创新动力呢？沈阳飞机工业公司就是沈飞，是老大，在苏联援助下建立的，设计生产过歼五、歼六、歼七、歼八，目前在生产歼十一、歼十五、歼十六和 FC31，垄断了几乎所有主要的和重型战斗机的生产。成都飞机工业公司简称成飞，是老二，主要负责轻型单发战斗机的设计和生产，参与了歼五和歼七的生产，然后主导了歼七改进型的设计和生产，成功出口歼七给多个国家，还有与巴基斯坦合作开发了 FC1 枭龙战斗机，然后是歼十系列和歼二十。成飞歼二十的中标确实有些意外，可能是沈飞忙于歼十一、歼十五和歼十六的生产吧，而疏忽了五代机的开发。西安飞机制造集团主要制造轰六、歼轰七等轰炸机，以及运七、运二十等运输机。直升机主要由哈尔滨飞机制造公司和昌河飞机工业公司来瓜分，哈飞负责直五、直九、直十九和直二十，昌飞负责直八、直十和直十一。可以看出，中国军机工业基本上还是计划经济时代的延续，这是党国体制决定的，要想有惊喜实在是不容易。好了，今天就说到这里了，希望您锁定我的频道，我会带给大家详细的航天军事的消息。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会。